大家好，我是昭雄老师。这段影片呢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UE 引擎里面我们在制作场景音效的一个基本设置的一个概念。好，那我们其实在 UE 引擎里头，我们如果制作游戏啊，在进行这个播放测试的时候，当然，如果你的角色都已经完成，我们就会开始把一些相关互动的这种机制，甚至它的这个音效，陆续给加入到你的关卡环境里面去。那大概讲解一下它的这个设定概念哦。首先，你必须要先到网络上去下载，找到这个音效的档案，就是像这个WAV 档或者是 MP3 的格式档，其实都可以。那我这边用那个 DQ3 的一个迷宫的游戏声音来做范本。好，那我现在把这个声音档，就是你在 UE 引擎里面做一个专案资料夹，那把相关的音效档丢入之后，放到场景的方法很简单，你只要在档案上面压着左键把它拖移进来。那这时候你会看到你的这个编辑界面会有一个喇叭音效的这个符号，好，它就是直接把这个音效给带入到环境中。好，那我们在做 play 测试的时候，它就会开始播放这个音乐的音轨。好，那预设值呢？它是全场，你不管角色走到哪边，都会听到你所设定的背景音效。假设说我们在进行游戏关卡的时候，你希望说，我的角色进到这个关卡房间或者这个关卡的区域，才开始出现这样的背景音效的话，那你要把这个音效去设定一个播放的范围。好，那这个播放范围的设定也很简单。好，你要先选择这个音效的档案位置。好，然后我们到右边的这个视窗我们往下看在音轨的数据栏里面，这里有一个是进行音轨播放范围的一个衰减值的一个选项，这个把它打勾。好，那打勾之后，你会发现到下面会有它的这个相关的一些参数会出现，包括它的这个播放的衰减范围，它这边其实有一些选项预设值的话是球体的衰减范围，那它有其他的一个形态，巴斯或是线性的播放范围，这个都可以，各位可以试着去切换看看。那比较明显的话，就是你在视觉上会看到有一个黄色的圈。好，中心这个圈就是你的声音，它是100%最大声的状态。那外围的圈就是越靠近外围，它的声音就会越来越小。好，那我先把它的外围数据缩小，预设值是3600，我把它设置为1000。好，你会明显发现它的这个外围的圈是缩小的。好，这时候我去播放这个 play 的状态我当然会把角色做左右的移动。那各位可以去听听看音效它的这个衰减的一个它的一个状况。好，那可以很明显感受到说，当你的角色接近这个衰减值的外围的时候，它的音量就会自动缩小。好，那如果你再回到这个播放的中心点的时候，它的声音就会恢复正常。好，那这个音效的设定并不
局限在于背景音效的设置啊，比方说你可能关卡里面有一些火把、火炬啊，它火会有燃烧的声音啊，或者说你的这个关卡地图有一些河流啊，那有水流动的这个声音哦，都可以用这个方式去制作，那让玩家在进行游玩的过程中跟环境有一些互动。好，可是这个音效的设定啊，它的预设值，如果说你脱离它的范围，就是衰减值范围之后，它会完全中断掉哦。我这边再实际的示范一次给各位看。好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的角色一旦脱离这一个衰减值的最外围之后，那系统会判定这个音效已经不需要再播了，它会自动消灭掉。哦，就是你回来，它声音也不会再重复去做播放。那这个怎么办呢？这个其实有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解决方法，哦，就是你必须要到这个音轨的档案里头，哦，这边按2下左键，它会进到音轨的这个设定参数里面。好，那这边你要去找有一个这个音效的播放方式，这边有个 loop 就是循环播放，这个把它勾起来，这边把它打勾哦。那打勾之后，它就不会因为你的角色脱离衰减值的这个外围而消失掉，它不会消灭。好，我这边一样示范一次给各位看。好，到这边完全没声音了，那我再回来。这里它会自动再去感应到说，有人进来了，它就会再重新去播放这里的音效。好，可是这样的播放方式啊，其实会有点奇怪，它等于是你的人只要回来，它就会 reset， 就是重新播放一次。好，那假设你希望它是持续的播放，它其实这边还有一个地方可以做设定，就是在底下这里有一个它的播放的形态，预设值是 reset， 就是你只要人回来，它就是从头播。好，那这边有几个选项。好，我们如果是选这个，就是让它一直播，它会即便你人离开回来，它会就是那个曲子会一直无限的播下去。好，那我这边一样示范给各位看一下。好，到这边没声音了。它是接着播下去哦。好，那所以这样的话，你就不用不会说人只要离开回来，他就要从头播。那其实是有点奇怪。你的人离开这个房间，它其实音乐还是持续在播放中，只是说你会听不到。那你要人回来，他才会听到在这个场域播放的声音。这是第一种方法。那还有另外一种方法，就是你去选这个最后一个这个选项。那这个选项的差别在哪边呢？一样，我直接测试给各位看。好，到这边没声音了，那我再回来。好，这边没声音，再回来。我不晓得各位有没有听出它的差异啊？这个选项的话，它会根据你离开衰减范围的时候，那个音轨的地方，它会终止掉。但是你回来的时候，它会从你离开的那个点再继续往下播。你在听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它是接着播，它不是持续播，然后你离开回来之后，它可能中间有一段音乐你是听不到的。所以大概会有这3种
音轨的这种播放的一个方法。好，就是大概在 UE 引擎里头音乐档应用在场景之中的一个基本的技巧。好，那这段影片大概就是跟各位分享到这边。好，那下次我们再来分享一些其他就是音效它可能会绑在物件上啊，或者说可能角色啊，你在做一些跳跃啊，或者是可能接触到一些道具的一些音效应用的一个范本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